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台中南屯区一名妇人从大年初4开始，连续多天扫光爱心冰箱里的全部东西，夸张的行径引起网友群起挞伐，痛批妇人贪心又丢脸。原以为新闻曝光后，这名妇人会收敛些，没想到她今天一样上门来搜刮爱心冰箱，只是从开车变成骑机车行动。日前有网友在脸书爆料公社 PO 出监视器的画面，指出这名家住南屯区的妇人从大年初4开始，连续多天扫光同心里的爱心冰箱，甚至还开车自备大提袋。此人19日来清空一次爱心冰箱，20日下午黎明把爱心冰箱又补满了，结果晚上他又来全部清空了，只留下一块不喜欢的芋头。综合媒体报道，原本以为新闻曝光后这名妇人会安分点，没想到她今天又再度上门扫光爱心冰箱，只不过从开轿车改成骑机车。监视器画面显示，妇人先把蓝色环保袋装满一大袋后觉得不够，又回去机车上再拿一个白色袋子来装，前后总共清空了3个冰箱，连冰箱上的4大瓶酱油也不放过，全都被她扫光。提供爱心冰箱的慈善团体与当地里长在打听后，已得知该名妇人的身份与住处，表示会找时间去拜访她，看她是否真的有需要帮助的地方。